这样的话迫使 i7 直接调转车头，他去冲 pig 男了，好勇啊兄弟，你真敢！ pig 男一丝血能移掉吗？还是被云岭妹妹给抽下来了。这么多人，我觉得想移掉一个 pig 男还是比较简单的，而且车上就有两个人，好 C 雷啊。因为 i7 他之前的就是一直被人家赶来赶去，而且把南边的水域就是也囊括的比较多，所以说陆地面积一下又变小了。 XCG 在起步的时候直接把队友给有点失误啊，撞飞起来还行，能救在突突山。嗯，那他是比较好守的，他不是那么好攻。哦，有人撞了 4M 这个时候点里面只有一个人。哎，这个是左右两边的枪线让永远没办法要打，还是要走。是的，走了，除非他变身哪吒三头六臂，只能说大福利啊。翔鹿同样也能吃到一个非常好的点，是他刚过来然后就吃到去掉了。这一波如果 4M 三个人再去的话，真的是我感觉就是有点送分的感觉了。是这么大个平行马路， SMS 凭什么不敢打你。哦，路上小贝抽下来一个，这个分要补，本来 DDT 想把他碾掉 K 分的，是实际是我没给机会。我看 DDT 去哪儿了，因为他前面还有一个队的，是的，主要他前面还有一个队在跟他抢点。这波 DDT 看扎哪儿呢，就是四处分散，你们发现他的车队是四处分散的，并没有抱团在一起，五星星被打下来，然后殊途同归。是的，然后再一起往 RBS 的怀里进。啊，这边利用一直接给神儿撞飞了。那近点只有 Monster， 哎，你别说，这波说不定大力出奇迹，因为 RBS 22分战，他这里只有两个人。这波撞下来，结果九人还把远点 Monster 给打倒，这一分能拿下来吗 ？RBS 这个点居然丢了。阶段三就是两个人了，这果然是有圈运的队伍，这个在一二圈的时候真的是好霉呀。不，他的战壕是怎么能被直接撞飞出去的呢？要么就是十二月踩位踩的太激进了，还是站位问题吧。是的，多半都是站位问题。你踩里边坑的话，炮楼的角度，我刚没有看右上角，但他可以看得出来这两边的枪线是有点因果关系的。是的，i7 我应该是想了想也是一山地还好，他还有一战之力，因为左边地形更难推。另一边 i7 遭中， i7 被17打了，谁才是真正那个七？关键是已经被锁定在房子里面了，直接打天枪，问题不到一瞬间全部淘汰掉。嗯， i7 的对抗能力，阿比这个一圈一出来就是往脸上套的。哦，这里一个旋转，同步被埋了，他不知道。是的，而且又是个窄圆 DSS， 这不是坑的，因为 GFY 和 DSS 它的进圈是冲突的。是的，肯定还是会打。我里边十七要接第二波团，但是现在有个好消息，对于十七来说就是悟空他并不是满编，抽得很残，这后面的也很残，长龙直接倒地，这一旦被捕的话 GFY 就没有与 DSS 打正面的一个救不起来了，蓝圈收缩啊！是的，四圈蓝圈伤害扛不住，这个时候只能战术性放弃。悟空白龙马的栓狙，狙倒，得拉车拉出去，把枪线展开啊！他要拿一个人扶人，哦，有人去撞厕所了。啊，但是血量也太低了。这你要想是有人架枪的呀。是的，九五 K 到点只有一滴血。对呀，你这太不把旁边拿连狙的人当回事儿了吧？现在十七还能救，关键是救下来之后依旧是满。苏九一个人在看屁股，苏九一个人要扛住这个压力。是的，那苏九是个反波，可玩性很高。已经被发现了，已经被发现了。刚才要不是真的，要不是九五 K 撞厕所这一波的话，我觉得十七的正面压力大得不得了。嗯。一颗雷先拖一下，啊，甚至有可能会被补的。哇，这直接被补掉了，了这也太伤了 FTY。这十七是两面同时在作战，苏九一个人顶一队嘛，太凶了，他还往前走，好勇。因为感觉有一对一的机会啊。还有雷，这个雷的位置有点偏差，但是还行，还是他是炸到了小九。十七的正面都快打赢了。是的，再拖下去十七有点不太利，对于十七来说可以拉回来了。他好像是干什么，反正小九残了，打了个药，拖了一会儿时间，然后因为还是有人的呀。他退了以后，他也没有别的地方能给他推了。MCG 那个防空洞那个假车库控的那么死，因为他现在要去打屁股就被人抽。是的。啊，不过也要看实际选择，实际有车的，他可能选择会更灵活一点。没错。就他这边可以拿车，然后再找一个看南北哪个地方打架，然后再去找机会。FTL 回去拿车了。好。
前面本来 DDT 被 TMA 卡得很死，结果现在是这个角色互换，这 DDT 反卡 TMA 到了那个 SMS 旁边，炮萝卜这个土路小土路真能扎吗？这是个蹦蹦啊，后面大车还没到，这不你跳车是有这个，我真觉得还不如跟实习打一波呢，大家说不定还有个互换，实习直接踢啊，趁了 MCM4 还在这个调整的一个阶段，小北先倒地，不过一楼已经被实习给站住了，有雷，这个时候有雷，远点小路主将速就被打倒，但是实际上直接爆头把妞给放倒了， 4M 可能会来了，这是个机会啊，这是个机会啊，打下来就控制在整个圈形的左上角，外面来收租了，哇，这实际说还有机会啊，还有对抗机会，这边高德威也是一直在打 SMS 的人，哦，最后一颗雷还是被手雷终结掉啊，哇，十七兽等于是在彼此的雷当中啊，大家携手走下舞台，是的，后当时这个 SMS 并没有想要去冲实际兽的这个欲望，但是他还是提前扔了个预判雷。是，哦，这把拿栓狙的人有点多，宁甲、白龙马和鱼人。我刚刚已经看到三个栓狙镜头了，已经。是的，那天妹就很炸裂，天妹之前在卡边当中没有把卡边进行到底。啊，月月鸟倒了，啊，还直接被补了，直接给了翔路，这是翔路的一波机会啊！这个圈形给的特别的好。是的。对他有点危险，父母来说他现在不用着急，尽可能进个前四，进点徐生放到了宁家，那么 CC 没无掩体干对，因为 FK 之前被淘汰的那个小的土路呢，父母是可以上了，整个西侧是没人了，是的，主要是南部的队伍，你像 DT MCG 有可能会打得很残，然后右上角有个独狼，所以这把的话有概率吧，反正我物理不是很好，主要看枪摆在哪头因为枪是最重的呀，确实啊，头甲也不轻，其实DT 是啊，反而是 MCG 没有选择跟 DT 跟 DT 持续卡边，而是他要先上那个小土路，绕了一下，是不是度被放倒？也是要扎，还要往里扎。哦，他要冲到 4M 脸上了，这是一辆车，一辆车上两个人，一个大残。这波 MCG 的运营还有一个半血，哎，他不会怀疑这车上没人了吧？这还是被特别收下来，另一边 DT 寻找机会，赶紧去冲炮楼。雷起到了关键性的作用，找到两个 Candy 在一楼死守，对方根本进不来，打三个、哦、这个炮楼的防守这是怎么样完美的刑警啊，一瞬间两个人二守四全部守下来了，我晕了，而且打得特快，这块的话他这个位置很明显是要比 XCG 要更好的，是的，高的 V 被补了，是的，哎，这个是因为他们刚才哦，圈还是已经来了，这个角度 XCG 是完全看不到的，全是背身，但是就看这个雷，高点有人架枪啊，已经倒了，这个雷还关键是没炸倒，这波血亏啊，这颗雷如果炸倒的话真的就前四了，是的，哦，现在还有一个，就一个了，就一个了吧，现在一个完了，后面死完了，两队，大金你一个人看左边，这波我们卡右边了，行，对的，不过大残天猫哪个残独倒了，独倒了一个，是吧，我们一边倒了一边个大残了，来俊东跟我清了，我右边清了，死了，我被妈右边的，我顶那个金头，顶那个金头，我的跑了，顶金头，我顶，我抢了，我下班，我可以退了，下来你往前，他在树后右边，啊，兄弟，正常，跟我顶。OK， 来，能活吧，兄弟们？但你能活，我真能活。出口。换子了。帮我打一下。来，顶上去了，顶上。我们来了。啊？打一个。老夫人了，死了。还有个独狼。独狼 DS 的。打一下。打开，小心你们左边，别吵，右下，哎，啊，子弹不够吧？子弹不够，不要变，他这个，哇，这个太惊喜。